你想知道连幼儿园都毕不了业的花花，老了以后会变成什么样子吗？我想大概就是这个模样。她叫蛋蛋，外表看上去和花花一样，也是个三角饭团，因为腿很短，又被网友戏称熊猫界的小柯基。不过按辈分，蛋蛋却还是花花的姑奶奶。可同熊不同命，相比于花花，蛋蛋的熊生遭遇可谓是相当的凄惨。2000年，大熊猫爽爽和锦竹去了日本神户动物园打工。日本通过网上征名，将其分别改名蛋蛋和星星。本以为小两口在日本能很好的传宗接代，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1年后工作人员发现，锦竹并不是个纯爷们，而是雌雄同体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不男不女，和东方不败差不多。日本那边知道真相后，立马就不干了，于是嚷嚷着要换一只纯爷们过去。就这样，锦竹很幸运地回到了祖国。据说回来后被咔嚓了一刀，然后彻底变成一只母猫，现在已经是儿孙满堂。然而被交换过去的龙龙却没那么幸运，来到日本后继续沿用星星这个名字。2007年，蛋蛋和星星有了第一个孩子，可惜因为日方照顾不到位，导致胎死腹中。2008年，蛋蛋又顺利产下一只熊猫幼崽，可因为蛋蛋缺少母乳，神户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又缺乏经验，最后熊猫幼崽居然被活活饿死。或许很多人要问，国内为什么不派专家去支援？要知道08年汶川地震，熊猫中心也是遭到毁灭性打击，根本没有多余的人员去支援。然而痛失幼崽的蛋蛋开始变得精神错乱，经常抱着一个娃娃不撒手，不断舔舐着娃娃，就像照顾自己的小孩一样。据说过了很长时间才缓过来，可惜麻绳专挑细处短，命运专磨苦命熊。刚从丧子之痛的经历中缓过来，蛋蛋紧接着又失去了自己的丈夫。2010年9月，园方工作人员对星星人工取精，麻醉过后星星出现呕吐现象，但因工作人员疏忽，导致呕吐物堵塞气管而窒息死亡。事后日方赔偿50万美元，草草了事。而蛋蛋从此孤苦伶仃的一个人在日本生活，而他的回国之路更是异常坎坷。从2000年去日本后，又2次延期续签，本来2020年到期回国，可又因为疫情无法安排航班，所以再次延期1年。2021年4月，已经做好了回国准备的蛋蛋，却突然出现心律不齐、心跳加快的症状。考虑到其身体原因，又延期到2022年底。可到期之后，日方又以继续为蛋蛋治疗心脏病为由，再次申请延期。如今的蛋蛋已经27岁高龄，最迟预计今年12月回国。但愿这一次别再出什么幺蛾子，也祝愿苦命的蛋蛋能有一个安详的晚年。